武帝布里芒祭祀，女宿现身启示录。好了，正文开始。蜀郡的张宽，字叔文，在汉武帝在位的时候担任侍中一职。有一年，张宽跟随汉武帝到甘泉宫去祭祀，在路过渭桥的时候，汉武帝在轿中看见一个女子在渭河里洗澡，乳房足足有七尺长。皇帝对她生得这样特别而感到奇怪，就派人去问她是何方神圣，为何会出现在渭河里。这个妇女说，皇帝车驾里，坐在第七辆车里的人知道我的来历，有什么不明白的地方问他就可以了。说完，这个妇女就消失不见了。当时张宽恰好在第七辆车子里，张宽对奉旨问讯的宦官说，刚才河里出现的女人是北方七宿里女宿的化身，女宿是掌管人间祭祀的星宿，如果祭祀时斋戒的不够干净，心灵不够真诚，那么女宿就会现身提醒。